时候是我远在淡水，从淡水小镇过来的淡江大学。他说他们这届舞蹈社已经是第四届，那他们接下来要表演的是一首爵士，而且他们说他们爵士的已经可以达到自己编舞的阶段了，所以他们这首歌就是由他们的表演团员之中两个人所编出来的爵士。哦，居然能够在 TVC 老师的前面说他可以编爵士，啊，那一定是有的巧啊。那就看他们淡江大学所带来的故事。耶，